以下论文最终解释权归苏暖夏所有，如有异议不得反驳。论团队间谈恋爱的坏处，以青梦篮球队为例，残酷的比赛犹如失败的恋爱，在低头不见抬头见的社团中相爱会有许多束缚，更何况是以体力付出诸多的篮球社。你什么意思？以下从金钱损耗、感情损耗、精力损耗、体力损耗、团队损耗五大方面来例证。在青梦队谈恋爱会导致团队分崩离析，两人感情陷入僵局，甚至连朋友也做不成。以下我将多方举例。一、系统。你写了多少字？接近20000吧。你写了20000字，拒绝我。你要是有这个毅力，你专业考试早就是第一了。反正就是这么个理儿，你自己看。你的论据毫无根据，大部分都是八卦绯闻，杜撰成分太高。这些都是好多人讨论的，活生生的证明。你又没在队里谈过恋爱，身边也没有实力，你怎么知道就只有坏处呢？有啊，楚然。那时候高中男子篮球队的球队经理成天追着他跑，没事下课就去食堂堵着他，结果就无心学习，最后跟老师的关系还不如跟食堂阿姨关系好。家人担心他考不上大学，就花了大钱把他送去国外读书了。你说的是你吧？怎么可能，我跟老师关系那么好。你要拒绝我，不需要那么多理由，只要你说你不喜欢我。我说不出口啊。或者你有其他喜欢的人？没有。那我不接受你的拒绝。